业主跟我的年纪差不多，那他自己本身收藏了很多李小龙的收藏品。那我们这一代在香港长大的男生吧，98%对李小龙是有一个英雄的想法吧。他说他是想把这个房子给他在外国的朋友去看。那怎么看呢？就是即可以在 Google Earth、 Google Map 里面看的嘛。在这个房子的外形啊，所以一定是比较特别的。你看见这个长长的艺术廊，就是从这个大概3米的宽度慢慢慢慢的收窄至一个很窄的状况。你走这个空间的时候，就是一个有一个压迫的感觉。那到画廊的尽头呢，有一个8米高一个很大的窗。李小龙不是一个普通的电影武打明星，他是在美国念解学的，毕业的，有很多的东西在这个世界上他理解的就是没有 boundary 的，是没有界限的。但是从这个没有界限，你可以找自己的空间在哪里。我还特别设计了一个小小的阳台，走到最尽头的时候呢，有一个很孤独的感觉吧，就是自己跟自己的对话。有一些家具啊，业主买的时候他特别跟我说，哎，有这么多颜色，我们应该挑什么颜色啊？我说，哎，黄色就是